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易。我现在要去汽车修配厂去检查一下车去，因为最近我开车的时候，一遇到颠簸的地方，就感觉车的底盘有异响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我现在去看一看，走着。带着我家老司机去，以防被忽悠了。准备把车拖下来。都锈了，这几天。你这有没有什么垫啥的？装甲松了，这是。对呀、这得是。对，可能是这个。啊。我说一开就蹲的嘎吱嘎吱响，应该是这个问题。给我爸送回家了，车也修完了，没有多大的事情，就是装甲上有一个螺丝松了，换一根新的螺丝就好了。给我吓得，我以为要大修了呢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易，喜欢我的话请给我一个关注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